那时候说了，这个不算高，说还有100多米的。对，你就跟那腾云驾雾似的。上面风景老好了。哎呀，可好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你们大兄弟飞翔。现在我在我们沈阳的浑河公园溜车，但是我突然间看到了那一幕，大家看，我去，看到那两个师傅了吗？在很高很高的塔上面作业，我觉得真的好厉害。我们现在已经找到了塔的下面，大家看一看，现在塔下有2位师傅，然后在旁边还有佩玉，我们萨克斯独奏。我这看着也太吓人了，这还矮的，哎呦我天哪！大家看一看上面啊，真的好辛苦，真的好厉害。我们先不要影响师傅工作，然后我们在这等一等，一会儿等上面的师傅下来，我们跟他聊一聊。那我们现在2位师傅已经依次的往下爬了，应该是事故完毕了已经。师傅你这太厉害了，太厉害了！我刚才搁这过，给我吓一跳啊！看我这师傅这刚下来，我天，你太厉害了！给多少钱呢？玩命啊！我给不多少钱？这多高啊？这有40米，为人民服务是吧？对。看看我们师傅累，上面待多长时间？1个半小时。待1个半小时了。一天爬几个塔呀？3、4个的吧。爬也给多少钱呢？1万多块钱。我爬一个给1万多呢啊！就一个月开1万多。哎呦我天哪！你师傅你这买保险不？哎，保险老全了，全部的。你贵姓兄弟？哪个姓贺？这小贺兄弟是师傅你哪里人？内蒙。内蒙啊，刚从内蒙回来。是啊。那你们是公司专业就是专职的是吧？专职。那咱们这也是信号塔呗？信号塔，移动的5G。移动的5G 信号塔。5G。那每天基本的工作量都要排3个，对，爬3个塔。对。那师傅咱们最高的塔多高啊？最高的是100多米。100多米？对。那这个才40米。对。那不得有4、5个这个这么高啊？大家看一看，我天，师傅你太厉害，你超人呢你！害怕不上去？坏了，当然你要害怕就上不了。你刚开始也害怕？对，刚开始学的时候是有点害怕。这个还要学啊？对啊，你不可能啥就会啊。你爬塔都得有学，都有登高证啥的。啊，爬塔都得有专门的培训一下子。对。啊，就不单说我们修理这个设备，就是爬塔就有专门的。对，都有培训机构。啊，那就是我们在这公司应聘的时候，然后应聘完之后，这公司过来给培训的。对，就自己的这个证啥自己就能办，也可以公司给办，不一样。啊，这还有证呢？对，登高证嘛，高空作业证嘛。哎呦我天，那这证一般考一次得多少钱呢？2000左右块钱。2000左右。啊，就你拿到这证之后，然后才给应聘这个工作。对。胖师傅的身手多么敏捷和矫捷，还要扶你还。说一下啊。来，他俩也不拿梯子，净搁人梯呀。怎么扶？你告诉我。我这踩我来，慢点。哎呦，慢点。安全着陆。我师傅，你这体格让上吗？啊，我看你比这兄弟是胖多了。你也内蒙的师傅？不是，哪里的？哈尔滨。哈尔滨的。那怎么跟内蒙凑一块了呢？都接一个活了。我们都是那个好哥们儿，好哥们儿，有活大家一起干呗。对，有钱大家一起干。哎，师傅，您多大了，师傅？45。不可能，真45。看着挺年轻啊。45了，看不出来，你这真看不出。我看你这体格啊，比那师傅胖老了。我还合计这家100多斤、200斤的也往上上，我这没有165斤，害怕不？不害怕，不害怕是假的，玩似的，真的假的？真的是。人那师傅说这个不算高，说还有100多米的。对，你就跟那腾云驾雾似的，上面风景老好了。哎呀，可好了。哎，师傅，你也是有证之人呗？对，也是有证。对，登高证、电工证、双证都有，必须有。这活干完了，这工程活上别的地方，上别的还有活呢，是吧？对，那你们就属于一个团队。对。啊，那师傅，您的孩子多大了？孩子25。孩子25了。那你45、46结婚也够早的了。那你看农村人们，跟那没有关系，这你们城市30来岁的，我们农村17、18、19、20，我就得跟你唠，你这小笑脸我这还师傅健谈，我这。哎，师傅，那你这做这个工作，家里是不是很担心呢？那谁
谁不担心？父母也担心啊，真的不容易。高空作业。对呀、而且你看着，这一般人干不了这个活，你看着就给他吓腿软了。我刚才搁这骑摩托过去，我一回头，我这上面有人呢，我这赶紧过来看一眼，真的。看我们兄弟，看我们兄弟多么的乐观，做着这么危险的工作，真的根本感觉不到一点紧张，一点恐惧，特别放松。师傅，咱们这个待遇你感觉满意吗？待遇好，待遇好是吧？除了工资，吃住的，住宾馆、吃饭店，你说好不好？下馆子、住宾馆啊，对，你想让我们给报复？那也不行。刚才跟我们那位师傅聊啊，我们师傅说一个月能挣1万多，我说有点不相信，真是绝对不止1万多，真事儿，一个月我估计事实，400块钱一天嘛，也不1万2吗？那我觉得不能，还有别的补助包的？没有，没有。我们都是临时工，临时工，那不管临时，但是这种活一般一般人也接不了，接了也不能便宜接了，便宜接也犯不上了。高空作业，那咱们这可能是不是老板还得有一份儿，接活的老板。对。那师傅，我们这是中国移动的工程呗？对，这中国移动的，用的是咱们国产的中兴。哎呦我去，中兴这是什么玩意儿？5G 和4G 啊，4G 属于发射器是吧？对，手机用的4G、5G 啊，那这个是新设备、新产品呗？对，刚刚装新品牌的中兴设备，信号更好，速度更快，必须的。看我们师傅，你看我们师傅这个面孔，这个善良的面孔啊，就感觉到这个活肯定干得非常棒，开心啊！这晚上天天喝点不？不喝酒，不喝酒啊。那师傅，那你就假如说我们要这个高度有没有要求？就比如说，就是最高我不能超过200米，或者超过100米这么。但一般这个设备一般都是40多米，要正常的老塔都是50多米、60多米，不一样。那100多米的是什么？100多米应该都是广电了。还有那种大风车，你们接吗？广电发站那个太高了。没接。那个一般呢不往上挂，不允许往大里挂。这都是铁塔里的杆。那师傅，咱们这个休息一般有休息日吗？休息一般呢就没活就对，有活就忙。刮风下雨的，这都不允许上。管控特别严是吧？对。咱们的保险呢是一般咱们公司给买保险，给买保险，保险特别全。对。必须有保险。那我们中午吃饭怎么吃的？中午吃饭店吗？在饭店吃。晚上饭店吗？早餐也是饭店吗？一天3顿饭店。对呀。我们师傅他太可爱了，我们师傅，你这性格不像不喝酒的，不喝酒，能好喝，真不喝酒，真不喝酒。今天这是最后一个活了呗？还有吗？没了。那回去下馆去了。回家休息休息，完了下馆子。下馆子。那这活大概多长时间干完？你说什么？这沈阳那边的活？那我还没接到通知。反正没接就赶着干着呗。对。那塔多的是是吧？对，有的是。哎，师傅，我想请教您专业点，我请教您，我就觉得4G 还5G 还没有4G 快呢。他是中兴的。那跟他们有关系吗？快，5G 是比4G 快。有5G 手机就对，那国外还没有5G，就咱们国家现在5G这个中国牛。对。师傅，那你说上面要是刮风下雨的时候就特别危险了，不允许上了。那你假如你上的时候没事，你到上面作业的时间同时开始下雨刮风了，那就得下来呗。那就得下来是吧？就得停到手里。对。那师傅，咱们就是专门做这个象牙塔的这个，其他的不做是吧？不是所有的高空作业活都接。对，不是，就是移动了、联通了这个行。55就不可以上了是吧？那像你们那种情况，55就退休了吗？可以了。那也办退休吗？临时的办啥呀？你也不是那啥的，人公司的。那是自行退休了。对。哎，那师傅，你这一天到晚风吹日晒的也挺辛苦。挣点辛苦钱，因为你这个常年就是活都在外地，那常年离家呀。整个大好青春全奉献给这个中国移动和联通了。哎呦，中国移动联通，我们中国移动以及联通，包括我们电信的咱们领导层们看到这个视频啊，希望你们重视起来，希望给我们这位师傅加薪。那师傅，那我们家里嫂子还有孩子，其实理解你这工作吗？理不理解也得出去干呢。那嫂子还是有意见吧？对。您干这个干10年了，10多年了，干10多年了。哎，那嫂子现在，嫂子因为这事也跟你吵过无数次了。对，是吗？
包括咱父母是吧？生命危险都是不舍得。你看，对，家里就这么一个顶梁柱，你说这干这么危险的工作，你说谁愿意啊？是不是？咱哪怕说少挣点，也不是一个冒这风险的。都是。孩子有啥意见没？都有意见，那都不想干，都不想干是吧？孩子也都明白事儿，都20多岁了。哎，孩子结婚了吗？结婚了。结婚了。哎，他抱孙子了。怎么家的？那2岁了，孙子。你呀？咱俩差5岁。我孩子更高，我41。你看吧，你说这40就当爷，太好看我师傅太厉害了！感谢我们2位师傅，内蒙师傅还有我们黑龙江师傅，感谢你们的分享，谢谢你们，你们辛苦，你们忙。